我过2天我把那个洗衣机搬给我前夫女朋友去洗衣服了，她怀孕，她现在冬天那个洗衣服她不方便。什么？洗衣机也搬回去啊？你不都说洗不干净小吗？你去买个新的，这个旧的我就送给他们去洗。你什么东西都往你前夫家去弄，洗衣机一定要搬过去，你还把家里什么东西还要搬过去啊？你是不是我家里这个床你也要搬过去，被子也要搬过去，这个衣柜衣服都要搬过去？家里边有什么值得我搬给他们的呀？真的。那液化气灶都要搬过去。你不都说那个二手洗衣机洗不干净吗？你去买个新一点的，买个新的来，这个旧的给他们洗呗。什么玩意都想到你前夫。去拿个苹果来吃吃去。苹果我拿走了，我带到店里面给那个店员吃掉了，员工吃掉了。还有你这样的呀？那才几个苹果，你带给人家去吃啊？我带到店里面吃了吗？店里面员工一人一个，不就5个苹果吗？你买了7个，我们俩一人吃了1个，还有5个。哇操，你都不留给我吃啊？你咋这么败家呀？我靠，还是你败家还是我败家啊？就5个苹果，我放在车上，到了店里我拿给员工吃了，5个员工一人吃了1个，怎么了嘛？你把洗衣机都准备我往你前夫家去送，还是我败家还是你败家吧？洗衣机钱什么的都往你前夫家弄，还有我那天买了肉也送了一半去了，买了鸡送2/3去了，你啥东西都给他弄一半。我买了那个纸巾嘛，你拿15包给他吃了，就留个5包放在家里面，你还有什么东西不往你前夫家去弄啊？还说你就是个吃里扒外的。什么叫我吃里扒外的呀？我就拿了那么点东西给他们搬，我这叫助人为乐，知道吧？人要向雷锋学习。哎呦，你这助人为乐，你就是现在是什么东西都往你前夫家弄。我说了，你还笑？苹果没有啦？没有了，你总共就买了7个苹果。我操，买7个苹果15块钱呢，老姜。你买回来我们16块多钱呢。你买回来我们俩是不是一人吃了1个嘛？你看到我送我前夫家东西，你也拿东西搬到店里边去吃了哦。我不是搬到店里去，我是提着放在车上，准备白天的吃。然后装货的时候，你看那个工人帮我装货，我就拿给他们吃了嘛。就5个苹果，一人1个，正好店里5个人。你也太会过日子。还是我会过日子，还是你会过日子？人家装货那个员工，那些工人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人家帮我干活，帮我装货，怎么没关系啊？你上面还有个老板嘞，又不是你又不是老板，不是你也是个打工的耶。那人家帮我装货呢，肯定有关系啊，我不用装啊。吃个苹果咋了嘛？还有你这样的人呢？吃个苹果咋了嘛？我发现你这脑瓜子现在越来越那个了。我脑瓜子咋了？我脑瓜子再转来转去还没有你老杨好用。你老杨是家里什么东西都往你前夫家弄。等到他女朋友那个腿好了，人家就会去买了，人家还看得上你那个破。我现在看到你老杨，哎呀是服了你。真的是，你1个苹果都没留啊！哎呀，总共不就7个苹果，我们俩一人吃了1个，还有5个。算了，我出去买去，我想吃。你是搬去吃吧。